民间团体想要修法禁止厂商推出烟草广告，不过呢，就有地方政府认为这个观念应该要从小扎根，所以干脆就以儿童剧的方式，让孩子从小就知道香烟对人体的危害。可以看到呢，穿着可爱服装的剧团演员在台上又唱又跳。宜兰县政府为了让拒烟观念从小开始，特别跟知名的如果儿童剧团合作，制作了首部的拒烟儿童剧《桃太郎大战香烟大魔王》，吸引了不少家长带着小朋友来参加，希望孩子能够从小就知道吸烟的坏处。预计呢，在7月的27号还会再举办一场。